是亲娘煮的汤吗？对呀。好，你们喝。哎，二郎，这牛肉汤我炖了好久呢，我给你整一碗尝尝。完了，芭比Q了，完了完了。好喝吗？ 阿姐的手艺果然好。二郎喜不喜欢？我再给你添一碗吧。哎，我还没喝够呢。小石，那个二郎留一点啊，小石。那汤没了，我再给你炖一碗吧。不必了。